天宇路话真系要小心揸车啊！一部货车沿农场道往观塘方向驶近狮子山公园对开，突然间失控撞毁铁栏，再撞石驳，铲落三米深嘅斜坡，再沿楼梯冲落行人路，晾咗喺梯级上面。事发喺星期五嘅朝早十点几，货车嘅挡风玻璃碎裂，司机一度被困，佢自行报警求助，其后获救，清醒送院治理。